不懂的数学。就让你走。你今天骑摩托车来学校？当然，乱讲。连司机都拍照了，你还说没有？没有，是想像我们而已。对啊，每个人都像你，看一下。不然你给他看一下。对啊，你们那么好，一眼就看出来了吧？是不是他？不是啊，我刚刚不是。他怎么了？遇到他对话这么快？为什么躲我？没有躲你。好，你说没有就没有，我是想跟你说，我喜欢。不要说，我先说。上大学之后要继续加油。如果你很累很累，可以打电话给我，我永远是你最好的朋友。嗯。好了，我们今天要说再见，就给你。来日方长，我们后会有期。嗯，再见。只能曾疯狂的时刻，期盼在平行世界上聚成，那时我们定要比现在快乐。第一次看到你的脸，我的手无法收敛，经历的滴滴点点，一刻也不想删减。Yeah, yeah, yeah, 我们把未来和希望全部都让青春加一点，最先别难过，也别不舍，第一步先收起你的眼泪，期待和感伤互相交错，除了往前走，其他都稍后。现在的我们不拘于你岁数，把你的青春里写满，充实的备注。不会啊，我考到台大。你要讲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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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要讲啊。一。所以你我亲近，但愿未来仍保有真诚的情谊，跟我留个影笑到最后。谁气？记得保持帅哥，保持美女，更要记得保持联络。还有开心也是不能忘记的。
可伤了他。